嫂子听说蜂蜜养颜，侄女才10个月大，她就开始给小侄女喂食生蜜。我知道后，立即带侄女去了医院，医生说幸亏去得早，洗了胃能保住命。后来小侄女才得以健康长大。但嫂子从小就想让侄女嫁入豪门，每天给她灌输美丽至上的思想。到青春期后，侄女就开始偷偷减肥，每次吃完东西跑到厕所催吐，再加上小时候过度食用蜂蜜导致的后遗症，她20岁出头就得了胃癌。哥嫂将一切怪在了我身上，都是你擅自带婷婷去洗胃，不然她也不会小年纪就伤了肠胃，她当不了豪门太太都是你害的。就在侄女被豪门少爷拒绝后，她彻底气红了眼。哥嫂将我钳住，侄女将硫酸倒入我的喉咙，一时坠入黑暗前，我听到侄女说：“少爷说我有口臭，都是你带我洗胃害的。”再睁眼，我回到了嫂子采野生蜂蜜回来的那一天，看我今天采到什么好东西了。嫂子赵秀芳一进门就开始叫唤，手里捧着一堆瓶子，满脸兴高采烈。我惊异于此前此景，与上一世一模一样。这天赵秀芳跟人上山采蜜，收获颇多，拿回家整整5大瓶的野生蜂蜜。我以为那是要留着家里大人吃的，没想到第二天我就看见她拿奶瓶给10个月大的侄女灌蜂蜜，粘稠的琥珀色液体顺着奶瓶流入侄女的小嘴里，而赵秀芳丝毫不顾及孩子那痛苦的表情。我赶忙上前去制止了赵秀芳：“嫂子，你怎么能给婷婷喂蜂蜜呢？她才10个月大呀！再说了，这生蜜可是有细菌的。”赵秀芳怔了一会儿，不情不愿地白了我一眼。婷婷是个小姑娘，都说蜂蜜养颜，我让她从小养肤，有什么不对？你是不是想抢我女儿的蜂蜜喝？我没有时间顾及她话中带的刺，上前一把抢过奶瓶。你昨天就喂过她了吗？喂了多少？赵秀芳满脸不以为意，昨晚喂了小半罐，今天才喂这么1瓶。听到这话，我都来不及去责怪她，而是直接拿上衣服抱着侄女去了医院。赵秀芳一直跟着我，到了医院还一路小跑在旁边问：“怎么了？吃个蜂蜜怎么了？”喂，等孩子送到医院，医生检查过后才发现孩子不仅过敏，还感染了肉毒乳杆菌，因为喂食太多了。而且这还不是第一次，侄女只能洗胃，在住院观察后才脱离危险。虽然我跟哥嫂关系不好，但这个侄女我是真心疼的，她只是个新鲜的小生命，我希望她能好好开花。我妈跟哥哥也风尘仆仆的赶来，2个人握着我的手，一口一个恩人的叫着。这事之后，嫂子还对我恭敬了一阵子，哥哥也给我转了2000块钱，让我贴补生活费。侄女刚生出来时，我妈还一脸不高兴，觉得不是个男孩，但我嫂子生产时大出血，切掉了子宫，不能再生育了。既然侄女是李家唯一的血脉，我妈也认了。后来嫂子就暗自下决心，长大后让侄女嫁入豪门，也不算是白养一场。那段时间，她听人家说蜂蜜养颜效果好，于是跟着他们上山采蜜，怕我偷吃，还悄悄给侄女喂。要不是周末我正好在家，还很难发现这件事。经过医院一顿折腾后，侄女婷婷算是恢复了生命力，她后来得以平安长大。可因为嫂子整天在她耳边唠叨，说女孩子要白瘦幼，以后是得嫁进豪门的，不能肥嘟嘟的显得散漫。李婷婷就开始疯狂减肥，减到营养跟不上，身高都比别人矮半截。为了维持自己干吃不胖的形象，她还总是偷偷跑到卫生间催吐。到青春期时，她已经瘦成了皮包骨。因为长期营养不良，侄女脑袋也比别人转得慢，好不容易才考上了专科。到了大城市后，她就迅速结识了富二代一群人。李婷婷按耐不住春心萌动，鼓起勇气跟一个富二代表了白，结果人家捂着鼻子蹙眉，后退半步：“你离我远点，嘴巴臭死了，是吃了死老鼠吗？”李婷婷气疯了，去看医生才发现自己已经得了胃癌。我觉得这是她无知的妈天天给她洗脑和瞎折腾造成的。可他们母女俩一口咬定是因为我带李婷婷去洗胃留下的后遗症。有一天争执时，我皱了一下眉头，因为李婷婷那一张嘴简直是臭气熏天，我没做好表情管理，她气疯了，转头去跟嫂子说：“李杰那个贱人就是看不惯我嫁进豪门，当初才故意给我洗胃，让我厌食，我现在这样都是他害的，他跟那个渣男一样嫌我嘴巴臭，我要他死。”结果他当天晚上就拿着1瓶硫酸冲进了我的房间，哥嫂一同将我钳住，掰开我的嘴。李婷婷将硫酸缓缓倒入我的喉咙，我拼命挣扎，却双拳不敌6手，硫酸四溅在我脸上，我的口腔内，我感觉像吞了一颗太阳般猛烈灼烧，剧烈的痛苦让我的意识突然坠入黑暗。最后一丝记忆是我听到李婷婷说：“我有口臭都是你带我洗胃害的，我让你嫌弃我，等你嘴巴烂了，比我更臭。”我妈全程在门外看着，就像在看毫不相干的戏剧。我死后，他们拿走了我的财产，给侄女做手术。20年前我救了她，可20年后她图我才还我害命。这一次他们不死我不休，见我没反应，我妈上前狠劲推了我一把：“你发什么愣呢？没见过蜂蜜呀？”然后她接过嫂子手里的瓶瓶罐罐拿到厨房，嫂子赵秀芳上下扫了我一眼，一脸不屑：“也对，看你这灰头土脸的样子，哪喝过天然蜂蜜呀？我们家婷婷可不能像你似的，20多岁了还没谈男朋友，说出去了可是要笑话的。”我灰头土脸是因为忙着做科研，最近熬夜熬多了。我20多岁了还没男朋友，是因为没告诉他，省得被他讹上。他还想说些什么，但欲言又止了。我知道赵秀芳怕我觊觎她女儿的养颜蜜，我装傻：“是啊是啊，婷婷一看就是个美人胚子，大咕噜眼，小翘唇，要是皮肤再好点，身材好点，以后追她的人可不是会排到巴黎吗？”看我夸她女儿，赵秀芳得意了些许。第二天我本来是休息的，但我可不想再打扰赵秀芳给她女儿养颜了，最好是多喝点，就像上一世他们往我嘴里倒硫酸一样。我找了个借口便出了门，走之前偷偷在家里客厅安装了针孔摄像头，以防赵秀芳用任何形式对我的栽赃嫁祸。我在家附近的咖啡厅点了杯冰美式，又在用手机观察他们的一举一动。我妈看到赵秀芳猛劲灌小孩浓稠液体，跑到房间给我来了电话：“李杰，秀芳现正用奶瓶喂婷婷蜂蜜呢。”可我觉着不太对劲，孩子还那么小，喂那么多能受得了吗？你不是有文化吗？
我就是问问你，这不会出什么事吧？我嘬了一口冰美式，妈，我可是数学系的，只懂数字不懂孩子。嫂子是当妈的人了，肯定是知道的比我们多，他们都有自己的宝妈群，应该是有互相交流经验的。可是妈，我这边还忙着呢，先不说了呀。我赶紧挂了电话，这次我可不想沾染任何一桩关于他们的事。等夜深后，我从监控中确认好他们都已经睡下，偷偷摸回家，把重要的证件和财产全部打包带走，并转头就去找了我的男友方志明。方志明跟我一个大学，他是物理系学霸，高冷又聪明，我们是高中同学，理科班的一对金童玉女。要不是我死过一次了，还不会知道自己对他来说那般重要。我们相识于一所儿童福利院，我的家庭从小重男轻女，到青春期时，学业的压力加上日渐成长的自我意识，让我一度怀疑这一切到底是为什么。明明我跟哥都是同一个胞胎里出来的，为什么我总是要排在他后面，捡他用过的，吃他剩下的？书上说，如果你苦恼自己没鞋穿，那就去看看没有脚的人。我想，我至少还有父母啊，也许是自己太矫情了吧。那年暑假，我志愿做了暑期义工，到一所孤儿院度过。那时，我遇到了从小就是孤儿的方志明，也是从那时候开始，我的世界凛冬渐散，我们两个孤独的灵魂逐渐靠拢，互相取暖，长久作伴。前世我死后，一向清冷的方志明疯了，他的神情如同失了国的王，如同没了太阳的小行星，骤然暗淡无光。不久后，他就随我而去了。他让我知道，殉情不是古老的传言。门打开，方志明的眼中映着小小的我，满满的我。我扑上前去，紧紧搂住我的光，他也将自己的小太阳拥入怀中。我们瞬间让空气升温，十指紧扣，以防时间从指缝中流走。可惜，时间还是找到了缝隙。我知道重生对他来说有些难以接受，于是我用他能理解的濒死体验来解释了我的境遇。因为接下来的复仇计划，我需要一个可以绝对信任的人帮我。我告诉他，我经历了一场十分真实的体验，然后将我家里的一些事来龙去脉、事态走向跟他讲了一番。可令我感到意外的是，方志明并没有大为震惊和不可思议，反而轻抚着我的头发，宠溺又笃定地告诉我，如果这世间有真理，那我的真理就是你。在我沉溺于他的星星眼时，这个物理系学霸还告诉了我一些事。科学家到最后大部分都开始研究神学了，虽然现在无法证实，但这世界是无比奇妙的。我有一哥们，他有阴阳眼呢，人家现在在大医院实习。我心想，如果真有阴阳眼，还在医院实习，那这哥们可真是了不起，指不定关键时刻还能帮我一把。第二天，我查看监控，李婷婷还是睡死了不醒。她近日来喝了不少生蜜，药也少了，睡得也死。不知死神已来临的赵秀芳还在朋友圈显摆，蜂蜜宝宝最乖巧，睡得深，药的少，妈妈少烦恼。其实李婷婷那已经是严重过敏了，况且如果她已经感染了肉毒乳杆菌，估计那是休克了，而不是睡着了。我很清楚，如果孩子有个头疼脑热，那么钱也得我出，力也得我使，锅也得我背，只要在那个家里待着，所有的费力不讨好都是我的专属。我给我妈发去了一条短信，妈，我最近论文要赶进度，这几天就不回去了。我借故科研繁忙，不能经常联络，就关掉了电话，并在心中有了相应的对策。但我需要方志明帮我一起处理，我们立即分头采取了行动。1周后，我收到信息，侄女死了。期间家里打来的无数电话，我都关机没有接到。我哥发信息通知我去参加侄女的葬礼，他的语气太平静了，哪怕是条短信我都觉得透着诡异。按理来说，我哥应该骂我一顿，不论事情是不是我的错，然后捶胸顿足的短信狂轰炸我，不论我在忙什么要紧的事。但我看这条信息是昨晚发的，发完也没来个电话。我妈跟嫂子也是3天前就开始停止对我的联络，这其中肯定有什么阴谋。我去参加了李婷婷的葬礼，并没有我想象中的哭嚎，也没看见赵秀芳的身影，反而我妈跟哥哥正笑着收钱和回礼。我假装狐疑的走过去，小声问我妈，妈，嫂子呢？你个死丫头，还知道回来呢？你嫂子在那边，哎，忙完回去再说吧，反正人已经废了。赵秀芳在角落坐在轮椅上，眼神空洞，四肢瘫痪，几叶鬓发全白，而有一个年纪比我稍大一些的女人显得格外引人注目。她就像个女主人一样，迎宾送客，指手画脚。她是林悠悠。上一世我就知道我哥跟她的不正当关系，但那时候我也睁只眼闭只眼，这次直接转为我用。我向她使了个眼色，她也得意地勾起嘴角。我装模作样的帮着办完了侄女的后事。跟他们回了家，林悠悠也跟着一起回来，一直紧贴在我哥身边。小杰呀，这是咱家的保姆，专门请来照顾你嫂子的。我看着林悠悠，意味深长地点了个头。你好，以后家里的事就麻烦你多费心了，我最近比较忙，没办法常回来住，有什么需要的可以联系我。看着我对小三如此客气，我妈跟哥哥也长舒一口气。我又佯装满脸疑问和哀伤地看着嫂子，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怎么会这样子？我妈叹了口气，哎，婷婷死了，秀芳想不开，我们全力就治了，但医生说人还是废了。我哥也在旁边流下了鳄鱼的眼泪。我虽表面满脸惋惜，心中却嗤笑，哼，以为我不知道你们母子俩的歹毒行径吗？其实这几天发生的事，我从监控看得一清二楚。我走后的第3天，李婷婷依旧没有醒来。无知的赵秀芳居然觉得那是因为蜂蜜饱肚又助眠。哎呦，这天然蜂蜜就是好，不仅美容养颜，还能让孩子吃饱睡足。妈，我今儿得再去采点蜜回来给婷婷吃，你帮我照看一下孩子。我妈不满，我今天约好了要跟老李他们搓麻将的。麻将重要还是你孙女重要啊？真是拎不清轻重缓急。我妈嘴里还在嘟囔，赵秀芳却兴高采烈地拿上道具，穿上套装出了门。老李打来电话，一直催我妈3缺1，他看孩子睡得那么死，决定就出去打2个小时麻将回家。结果我妈手气爆棚，打了1下午的麻将，天黑了才往家走，早就把李婷婷独自在家的事忘得一干二净。等赵秀芳满载而归时，发现我妈不在家，婷婷还怎么也叫不醒，于是那天晚上家里就炸了锅，一个老太婆打麻将打疯了吧？不知道婷婷才10个月大吗？
那是你的女儿，又不是我的女儿，干嘛让我牺牲自己的时间看孩子？我今天一下午赢了430，这可是你亲孙女啊，430就比不上一条命。你当初是怎么说的？你说会尽全力照顾她，你也说了是孙女，不是孙子，都是赔钱货，有什么好照顾的？再说了，她这不还在喘气呢吗？争执半晌后，他们扭打在了一起，后来被回家的我哥阻止。我哥相对较为冷静，你们两个吵什么？孩子都不省人事了，还在这吵，他俩这才反应过来，打了急救电话，把孩子送到了医院。3个人到第2天下午才回到家里，期间发生了什么，我大概心里有数。回家的赵秀芳的眼睛已经哭肿得像胡桃，我妈从进门开始就满口脏话骂个不停，他俩互相责怪是对方的过错，我哥则默不作声，一直坐在沙发上抽烟。当晚他们开始给我打电话，可我一直关机。又过了1天，一大早的，我妈跟赵秀芳又在家里打了起来，监控提醒我室内音量过大，于是我马上揉揉眼睛，打开手机查看。这次战况急剧升级，赵秀芳跟我妈拉扯肩，推了我妈一把，而我妈摔到茶几上，直接抄手用花瓶砸了赵秀芳的脑袋，赵秀芳当即晕了过去，额头渗着血。闻声出来的我哥先是怔了一下，随即眼睛突然亮了，他连忙把我妈拉了过去。妈，我前2天跟悠悠去看了一位大师，他说我老婆近期会有血光之灾，还会摔成植物人。我当时还不信，这可神了，真有血光之灾呀！我妈没心思听他说什么大师不大师的，哎呀，都什么时候了，还讲那些没用的。妈，你听我说啊，关键是大师还说我命里有儿子。说完，我哥向我妈挑了挑眉，我妈脸上瞬间炸开了花，真的，我命里有孙子，那太好了，太好了。可是赵秀芳已经生不了孩子了。等等，你刚才说什么？她会摔成植物人？我哥眼珠子又一转，要不我们干脆应了他的命，正好可以说他失去了女儿，抑郁症犯了，但他现在还不能死。大师说了，他死前还会给咱家带来一笔钱。我左思右想，他能带来什么钱？昨晚我翻了半天，终于找到他偷偷买的那堆保险了。嘿嘿嘿，母子俩商量半天后，下定了某种决心，他们就趁早上人少，从窗户给赵秀芳推了下去。半小时后，又装模作样的赶忙跑下去叫了救护车。他们对外宣称赵秀芳失去女儿后抑郁成疾，想不开跳楼自尽了。赵秀芳被送到了医院进行抢救，人最后果然废掉了，摔成了植物人。这一切正合我哥的意，可更合我的意，他们并不知道，小三是我提前买通好的，林悠悠带我哥去找的那位大师，也是方志明提前替我安排的。我要让赵秀芳万箭穿心后再惨死，我要她看着自己的家被别人占据，我要她眼睁睁看着自己在意的一切都抛弃她，然后让她亲自带着那些恶魔回到地狱里去。我知道林悠悠图钱，我哥图新鲜和美色，他很想要儿子，但他心里很清楚自己兜里有几个子，他的那点钱只够自己开小差养小三，所以他在外面一直很小心，每次都会准备好足量的小雨伞。这次我只好用力推一把，我跟方志明分头采取了行动。我去找小三做了笔交易，他去安排大师胡说八道。林悠悠，我知道你是真心爱我哥的，我开门见山的说吧，我非常讨厌我现在的嫂子，我们家里都想要个男孩，她偏偏生了个女孩出来，人泼辣又懒散，我们全家早就受够了。家里的房子是我哥名下的，以后的财产我也绝对不会去争，我也是个不婚主义者。如果你能给我哥生个儿子，那我一定当亲生的疼，以后家里的一切最后都是你们母子的。只不过我想拜托悠悠嫂子帮我办一件事，我保准你能顺利嫁进来。林悠悠一听到钱，瞳孔都放大了，但还是一本正经的跟我装钱。我不在乎什么钱，我是真心爱他，我只想跟他有一个家。妹妹，没想到你这么善解人意，你需要我怎么做？尽管说，于是他就按我的要求带我哥去找了那位大师。大师掐指一算，年轻人，你命里有儿子，可惜你只能有一个在世的子嗣，不然会互相抢气运。你现在家里的女主人，她精气衰竭，有血光之灾，但她阳寿未尽，死前还会带一些钱财入门，把她放家里苟活即可。我之所以知道赵秀芳买保险的事，是因为那些钱都是我给她交的。赵秀芳总是拿小侄女为由跟我要钱，上一世我心软，各种保险什么都给他们上了，这次百川归入海，钱全都要回到我手里。赵秀芳成植物人后，就被他们每天放在家里自生自灭。林悠悠光明正大的进了门，她住进了家里，正式开始备孕。我哥对外宣称他是请来给赵秀芳当保姆的，街坊邻居们还夸他有情有义，对妻子不离不弃，实则关起门来，他跟林悠悠在家光明正大的造孩子。我妈天天去搓麻将，心想着早日抱孙子，每天给我哥留足够的空间给他俩发挥。赵秀芳平时被搁置在厕所，她原先的房间早已有了新的主人，白天房子里总是充斥着浪荡的声音，她听到动静也根本无能为力，但是光凭耳朵听哪能够啊，我必须让赵秀芳眼看着恶心的一切。于是我决定回去看望一下赵秀芳。我提着拼夕夕买来的燕窝、叶酸、海参和阿胶回到家，借机把我哥拉到一边，哥，我都懂林悠悠的事，我都明白，等新嫂子给我生了侄子，将来我拥有的一切都是她的，这些布品都给新嫂子一丝一丝，等侄子出生后，我再给她打一套金锁金项链，再包个大红包。但赵秀芳毕竟是我们家的，我常来带她出去逛逛，也让邻居们看了说好听些。我哥见我提着一大兜子看似十分贵重的礼品，再加上刚给她吃了口热乎乎的大饼，喜笑颜开，夸我懂事，然后立即让我带赵秀芳出去晒晒太阳。我推着轮椅带她在小区转了一圈，收获了街坊邻居们的一致好评。我带她去公园坐了一会儿，假惺惺地抹了几滴眼泪。嫂子，我知道你心里苦，婷婷是我最疼的亲侄女，你也知道的。可她刚一走，我哥就，他一直想要个儿子，我就不明白为什么偏偏要男孩呢？林悠悠跟我哥总是眉来眼去不正经，我带你出来也是图个清静，在这个家里啊，除了我，没人考虑你的感受了。回家之前我查看监控，
确认家里正在发生恶心的场面。我故意在他们进行到最欢实的时刻带赵秀芳回家。一开始那么几次，我跟赵秀芳一进家门，我哥还会大汗淋漓提着裤子出来白我们一眼。久而久之，他跟林悠悠已经见怪不怪了。没多久，林悠悠成功怀上孩子，因为有大师的断言，他们坚信是个儿子。林悠悠母凭子贵，开始在家颐指气使起来。我妈看在她肚子里孩子的份上，也对林悠悠百般恭维。但长久生活在一个屋檐下，婆媳矛盾永远存在。我妈跟林悠悠总是因为一些鸡毛蒜皮的小事不对付，有时候菜做咸了，有时候水太烫了，甚至有时候白衣服洗染色了，林悠悠都会指着我妈鼻子破口大骂。我妈受了委屈，但不敢得罪怀着亲孙子的孕妇，她只好跑到赵秀芳的房间，对着残废的她拳打脚踢，发泄情绪。林悠悠也没事，啐赵秀芳两口，左右开弓扇她几个嘴巴子，还往馊饭里吐口水喂给她吃。我从监控中看到这一切，只感到爽极了。然而有一天，我突然注意到赵秀芳微微颤动的手指，她有时会有泪水噙在眼眶，没过几天也开始有了握拳的倾向。林悠悠的肚子越来越大，肿得像个大皮球，孕期不好同房，给我哥那个老登憋坏了。有天我妈带林悠悠出去逛街，我哥见屋里没人，邪念一出，摸进了赵秀芳所在的厕所，然后我就听到里面传来我哥那变态的声音：嚯，你虽然瘫痪了，但功能还是在的，看在夫妻一场的份上，我今儿就让你久违开心开心，怎么样？老婆，这段时间是不是很想念我？嘶哈，就这样，我哥找到了另一种发泄情欲的出口。一开始他只能趁家里没人，偷摸溜到厕所，对手无缚鸡之力的赵秀芳用强。后来他开始变本加厉，寻求刺激和花样，有时给赵秀芳搬到客厅，有时推到窗台，以各种姿势和她互动，还摆拍，甚至有时还胆肥了，他直接趁林悠悠睡熟，偷偷跑去找赵秀芳。而我哥只顾着自己那波涛汹涌的变态情欲，全然没注意到赵秀芳已经可以攥紧的拳头。他渐渐开始恢复了。这天我如常去看望赵秀芳，带她去医院见了方志明那个有阴阳眼的朋友。这哥们是能看到灵魂的，神奇得很。他说，据他多年观察，当灵魂开始浮出身体，就表明这个人离死不远了。那哥们看了赵秀芳半天，向我点点头。等我回去后，他发信息告诉我，你带来的这个患者面部轮廓已经开始模糊了，也就是说灵魂开始脱离肉体浮出来。以我的经验，不出1个月，他的身体就会完全衰亡。不过我看他的状态，死之前会有一波强烈的回光返照。还有，你离他远点，他浑身萦绕黑气，眼神里都是杀意。我笑了，事情总该有个了结。但就像方志明说的那样，要懂得借力打力。林悠悠已经怀孕7个多月，她整个人胖成了球，浮肿也异常严重。但我妈却很高兴，说什么娘遭罪。而聪慧，我哥跟她不再如胶似漆。他追求的新鲜感也在一段时间的共同生活中被磨没了，反而他觉得浑身瘫痪的赵秀芳能满足他的征服欲。可他不知道赵秀芳的右手已经恢复知觉，他不知道赵秀芳半夜的时候会自己费力的单手推着轮椅到厨房找吃的，他也不知道赵秀芳有时趁他睡觉时咬牙切齿的到他床边恶狠狠地看着他。他在想些什么呢？又在等待着什么样的时刻？我哥更不知道，赵秀芳的袖口藏了一把刀子，那把刀是我不久前故意忘记拿走的。终于某天，天空乌云密布，世界电闪雷鸣，我想这场黑色的暴风雨应该吞没他们家。异常的天气会让人莫名躁动。我哥确认林悠悠睡着了，便悄悄将赵秀芳推进了婴儿房。他一把将赵秀芳甩到了侄女曾用过的婴儿床上，宽衣解带，饥渴难耐。我将这一幕录屏发送给了林悠悠，一同发送过去的还有我哥平时创作的恶心杰作。窗外一声雷响，林悠悠挺着个大肚子就冲了进去。好啊，你个老色批，废人你都下得去手，在我儿子未来的房间干这种事，你还要不要脸啊？我给你怀儿子，吃都吃不好，睡也睡不好，你竟敢这么对我！林悠悠上前撕扯我哥的头发，乱拳击打着他的胸口。我哥吃痛，阴雨天气又让人感到敏感易怒，他一把将林悠悠推开，林悠悠被甩到墙边，瘫坐到地上，然后蹬腿哭嚎着，一拳一拳捶起了自己的肚子。我不生了，我不生了，生下来有什么用？还不是要给人当私生子。我哥赶紧套上裤子，滑跪到林悠悠面前，抓住她的手，宝宝，对不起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我只是把她当充气道具，没有任何情分在的。等你生完了，她的保险领出来，就给她扔到荒山埋了，你别生气啊宝宝，真的。当然是真的，等我丧偶，然后咱俩火速领证，再给儿子上户口。我哥只顾着专心哄他的宝宝，完全没注意到身后的赵秀芳眼中满是杀意，然后右手握着刀向他们刺来。当晚接到我妈电话后，我赶到了医院，我妈在产房外来回踱步，警方也在，但不见我哥的身影。见到我妈直接甩了我一个巴掌，都是你，总带着赵秀芳出去散步。她突然醒了，一把刀给你哥杀了。悠悠现在在里面抢救，不知道我孙子还能不能就得回来。我捂着发胀的脸，演出了此生最后一副委屈的神情。此时医生出来询问保大还是保小，我妈想都没想，当然是保我孙子，一定要保证我孙子平安无事。其实正常情况下，医院还是会尽力先保住大人，可我妈一心只想着延续那该死的血脉。林悠悠因失血过多而死亡，她肚子里的孩子却平安早产了，可又是个女儿，看来我哥的基因挺稳定。护士将孩子抱了出来，见到是女孩，我妈连抱都不愿意抱，直接滑坐到墙边，撒泼打滚起来。又是个女孩，拿走拿走，我才不想抱呢，看她一眼我都嫌烦，是不是你们医院弄错了？大师明明说是个男孩的，肯定是你们给调包了。哎呦，我的命怎么这么苦啊！老伴死得早，唯一的儿子也被毒妇杀害了，那贱人生出来的还是个赔钱货。看他无法沟通，警方开始找我做笔录。我从警方口中得知，是赵秀芳用刀子捅进我哥的颈动脉。等医护人员赶到现场时，他已经失血过多而死亡。而林悠悠也吓到大小便失禁，肚子被捅了几刀。
我妈正好进家门，看到趴在血泊里疯笑的赵秀芳，血泊里还有人的舌头和掉落的眼珠子。我妈看到那一幕也红了眼，拿起刀子捅了赵秀芳。缓过神来后，她才想起自己的孙子，赶忙报警，叫了救护车。此时赵秀芳还在抢救中。我对警方说，这几天我一直在外面，没有回家，不知情。刀子上的指纹早在我最后一次离家时擦干净，在我来医院之前也偷偷回家撤走了监控。这次浑水怎么也溅不到我身上来。我陪我妈去看我哥的尸体，在她痛苦哀嚎的时候，我颤着嗓音说，妈，放心吧，赵秀芳现在就在2楼的重症监护室，她跑不掉了。等她醒了，警察一定会还我们一个公道。我妈眼神中闪出狠厉和杀气。当晚医院发生持刀杀人事件，我妈半夜拿着菜刀溜进去，割下了赵秀芳的头，然后她也被警察给带走了。我第2个侄女诞生了，我怎么也得去看一眼。孩子正好是在阴阳眼科的医院生下的。她过来看了一眼，意味深长对我说，怎么这孩子也浑身黑气，想来是个怨灵。我只笑了笑，不以为意，怨灵就怨灵吧，还能追我到天涯海角不成？本来孩子出生眼睛都闭着，可他却睁大了眼睛，警惕地巡视一圈，最后视线落定我身上，冒着满目凶光。难不成是李婷婷重生了？可惜重生又能怎样，只是偿还前世的罪孽罢了。我妈被判了20年有期徒刑，算是后半生都在监狱里度过。我领取了赵秀芳的死亡保险金，早在阴阳眼医生告诉我她的命不出1个月的时候，我就去买了她的死亡保险。我把房子给低价出售了，家里的一些东西也变卖。方志明向我求了婚，而我也满心欢喜地答应。我们决定去海外定居。不久后，我听说新出生的侄女一直不喝奶，她活活给自己饿死了。难道厌食症也随着灵魂转世了？不论如何，我不在乎。我跟男友领了证，到了海外一个小教堂，举行了属于我们2个人的婚礼。从今往后，我们会在举目无亲的远方，真诚地活着。全文完结。